感染很少，所以通通是从境外的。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机师其实要强制打疫苗，强制打疫苗。对的，我建议哈，因为如果你还要执勤了，因为你又要去执勤了，因为经济的因素又要执勤，检疫的时间又短，然后又没有打疫苗，又是在第一线，我的建议就是说，像机师这种，可以说跟医护人员一样是第一线，因为1000例是从外面传进来，谁最先接触到？机师嘛，对，空服人员嘛，一定坐飞机嘛，很少人坐船嘛，对，都坐飞机，所以空服人员接触到第一线，比医疗人员更早接触到病毒。如果以台湾的例子，我们本土感染很少，所以通通是从境外的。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机师其实要强制打疫苗，强制打疫苗。对了，我建议哈，因为如果你还要执勤了，因为你又要去执勤了，因为经济的因素又要执勤。检疫的时间又短，然后又没有打疫苗，又是在第一线，啊，1100多例，1000例是从境外进来，透过飞机、航空器，然后旅客传染的，是，不是吗？就是事实如此。那如果你还想要继续执勤，当然你如果不执勤就比较没有接触到，又要执勤，检疫时间又要短，又不打疫苗，然后你带来的像诺富特这样的破口。不只是机师、空服人员，你还会传染给社区、家人，还会传染给防务人员、那整个破口就这样出来，不用过多联想、然后要就事论事。是，如果这样歪楼哈，其实对整个防疫的这个检讨是没有帮助的。就是你歪到别的地方去了。本来我们要讲的内容，比如说刚刚我讲说啊，机师的管理，哎，对，哎，重新来想一下。好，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要提出来，就是说混居的问题。现在还有52家防疫旅馆是混居的，有，就是不同层，对，好，然后有，但是同样的电梯，对，同样的电梯，同样防护人员，同样的洗被单，同样的收厨余，同样的厨房供餐。这个都是我们要去思考诺富特里面已经发生的问题了哈、所以当然我是觉得好，这个总招哎、稍微 calm down， 不要那么激动。就柯总招，行不行？我们的费总招，费总招，费老师 calm down，OK、okay。我们来讨论事情，然后当然可以批评，然后把批评具体的内容，像我讲的说机师的管理重新 OK 来管理，所以不要歪楼，回到正题的。饭店要不要全部取消？像郑文灿市长已经出来说，他那边已经不给他粉居混居了。哦，对对对对。好 ，OK， 这个是各县市也可以主导的。那总共还有52家，但是有的县市可能能量不足，他可能没有防疫旅馆，只有混居的防疫旅馆啊。那要引介到其他县市吗？隔壁县市吗？这个都大家来赶快思考问题。OK， 好、不要再节外生枝，就是歪楼到。情绪语言、然后大家在甚至联想变成政治对抗啊，什么 okay, 什么省级啦，这些啦。第一个包括那个陈时中本人说这样太过哈、但是事实上不论你是哪个位置，你是民意代表或者你是官员，用枪毙这两个字不是由你来讲的，而且他是位高权重哈、他讲这句话的时候，谁晓得他后面的动机是什么？另外一个，他到底是批评什么事？是只是为了民航局的那个公文的公文履行，这个诺富特他那个7楼8楼混居的状况，到底有没有调查清楚？你把原来的事情调查清楚，很多人就会指责指挥中心或是市政府是不是办理的不好。但是你用枪毙这两个字在网络上烧起来以后，大家只知道枪毙枪毙枪毙，然后就越来越歪楼。这样子还是跟我原来所说的一样，对于防疫一点帮忙都没有。所以少一点这种政治口水，尤其是已经人身攻击的政治口水，我觉得这样不好。